啊，在广告期间，大家的讨论非常的热烈，都在想说，我家几年，我家几年啊？李鸿源公布过一次，现在还查得到，就是土壤异化，土壤异化有，对，一个分布图，有一个网站，你可以输入自己的地址去看看有没有。后来房地产业者要求下架，它有红色、黄色跟绿色，对对对，用这个来做区分，对对对。对，我记得那这个讯息在几年前这个地震的时候，当时曾经公布这个网站啊、哦，那所以可以输入地址看一下是不是。好，地震再度提醒大家了哈、哦，这个再强调一次，专家说梅山地震嘉义要特别小心，专家讲的。好，我们紧接着再来看哈、哦，就是马英九的这个和平之政啊哈，寻根和平之旅。那四月一号出发，那今天上午呢？哈，他前往了这个陕西啊，马原祠。那上次是个人祭祖嘛，啊，那这次呢，他要寻根啊，因为我们知道马英九湖南人，但他的祖先事实上是从陕西过来的，所以追忆汉代的祖先。那在这个在这个寺里面啊，他有展出这个马家名人的一些这个题字，其中有看到他的父亲马鹤林，还有看到他自己。那马英九笑着说：“哎，他都忘了他自己的那个什么时候提的。”然后呢，下午也前往了马原墓啊，就是寻根溯源，寻找自己的这个祖先。那另外一头当然提醒大家，马鹤林的骨灰坛你记不记得？当初骨灰坛要写了几行字，左边是化毒建统，全面振兴中国；右边是协祥扶弱，一起迈向大同。所以今天马英九到现场去哦，相信他不只是家啊、国还有民族之外啊，他带着一个很大的一个任务跟国人的期许，希望能够再重新缔造两岸的和平。还有，当然四月二号的时候，他去孙中山故居，我们看到大家都说他很爱哭，对不对？这个马英九非常爱哭，但他的哭是不是有意义的、有选择的啊？他怎么个哭法呢？我们来算一下，四月二号的时候哭了一次。哭在哪里哭？在孙中山故居的时候哭嘛。他讲到这个孙中山先生领导革命四十年，致力创立一个自由团结军富统一的中国，在这里的时候哽咽。四月三号又哭了一次哈，在黄花岗林觉民的《与妻诀别书》啊，这个当然我们念书的时候有，不知道现在有没有，真的是非常感人，也是数度哽咽。然后在黄埔军校听解说人员念到烈士家书的时候，又红了眼眶啊。四月三号还哽咽两次，四月四号又哭了一次，也是两度哽咽。在哪里呢？希望来自台湾年轻人，这次带了好多学生去嘛，牢记中华文化、中华民族的根源，以及身为炎黄子孙的骄傲。所以你看到四月二号、四月三号、四月四号都哽咽啊、哦，但他这个哽咽，我们看到是不是有一些用心？这个部分我还是让亮哥来讲一下，好不好？你怎么看待马英九的哽咽？哽咽啊，嗯，我要巨蟹座了。七月十三号，亮哥，你不是也是巨蟹座？我巨蟹头，我六二四，所以我受到双子的影响。那你也会爱哭吗？不会，因为我受到双子影响。他是七月十三，这个是典型的巨蟹。哦，巨蟹都很爱哭、巨蟹，我念给你听啊。巨蟹座的个性啊，好恶感情过于明显，对事物的感受性很强啊。那他就是这样啊，他就很爱哭，爱哭有名啊。哦，他上次不是去看到那个重庆，然后那个不是日本大轰炸吗？他也那边哭啊。嗯啊，我觉得他对那个两岸的民族认同是很强啊。那这个在大陆做了充分表述嘛。对，这个也有点是在补他任内都没讲。所以一下表述了就一发不可收拾。他在跟宋涛见面也讲那个两岸中国人，对不对啊？那这个是祭祖嘛？那这个等于是祭，这应该是马家在大陆可以找到最早的祖先呐、啊，就是那个马原墓嘛，对不对啊？那这个黄帝陵仍然是中华民族的共同祖先，那这个是他们家族的共同祖先啊。那我不知道他就是会有感而发，不知道是不是看到他爸爸那些留言，又有点感触，比如说化毒建统啊之类的哈、啊。那事实上他在任内是最可以做到某些事了，这个可是遗憾没有做了啊，可是。我觉得他现在大概已经感受到，这个两岸已经进入
这个认同的矛盾啊，然后看到这个他带去的青年学子，坦白说还是比较特殊的一群人啊，基本上还是对中国大陆的历史文化比较有兴趣的啊。那一般台湾的青年学子可能就是不太感兴趣或无所谓这样啊。我觉得他大概是看到了这一些，所以他大概就觉得他应该做一些事情吧。来，我上次在你节目就公开用这两个字了，就叫补过了啊。那补过，你现在去影响像我们这一辈，这没有意义嘛？是年轻人比较重要嘛？对不对？那这个我还有另外一个场次，他去看黄花岗七十二烈士，看到林觉民与其诀别书了啊。哦，那个他哭得更严重啊，那个连讲话都在哽咽这样啊。不过那个我觉得那个大概就是马英九本来就会彰显的部分，就是国民革命嘛。孙中山本来就是他最大的偶像啊。可是这个是站在国民党的角度看历史，因为他上次访问大陆基本上是国民政府之旅了。那这一次我觉得高度有拉高，这次比较像是民族认同之旅，比较像啊。那当然见习近平，也许我不知道他是要提民族认同这种概念，还是要提九二共识这种概念，不知道啊。那可是他因为四月八号估计可能见习嘛，所以他比较小心谨慎。对，前面的都是暖身嘛，要先把这个气氛做起来。因为上次他没有要去北京嘛，所以就比较自由自在，所以就三度讲出中华民国，哦，那个叫做自己的自由表现。那可是这次不一样，这次他是要累积氛围，然后四月八号要见习啊，所以我觉得他这样做是明智的啦，就是他在累积两岸的民主认同这个比较高的概念啊，那可能在见习的时候也会从这里去衍生啊。但我问一下亮哥啊，这个台湾议题研究中心也发现，去年三月二十号马英九卸任之后第一次访问大陆嘛，创下了很高的声量，对不对？那这次好像啊，刚开始的时候我们看到绿营还有一些攻击，但是后来好像就没有了。还有青绿社群的粉专都在冷处理。那绿营很好笑，绿营说哎量确实比较少，因为这不是当下议题的这个主要攻防。而马英九自己的脸书我觉得也很有意思啊，就停在三月二十五号，后面也完全没有公布啊。你怎么看待绿营的冷处理？我去年是因为正要进入选举，所以绿营就抓住猛批嘛，对，那绿营本来就想要打统独问题啊，要那赖清德一度打到很高亢啊，所以要进白宫啊，等等等啊，那现在选举已经确定了，然后赖清德即将面对520啊，然后他选的并不好，他蔡英文是57%，他只拿到40%，对，然后立法院也没过半。所以我觉得他知道他的执政的困境啊，所以你可以看到赖清德、蔡英文跟这个邱泰山基本上都没有发言，啊，那我后来也看到庄瑞雄也改口，对，他就改口说啊，说如果马英九见习近平有助于这个减少两岸的敌意了，那也是一件好事啊，他也开始改口啊，那。我觉得大概就是因为民进党知道他520有一定的困难啊，那我事实上我也在节目上公开讲过，我说马英九访问大陆啊，对民进党不一定是坏事啊，你如果处理得好，搞不好那个氛围会救了赖清德啊。那你觉得现在是处理得好吗？我现在赖清德没有讲话，所以我事实上认为马英九见习。重点不是只有马英九讲什么了，大家更在乎的是习近平会怎么回应，然后传回来之后民进党怎么回，哦，那国民党要怎么回应啊？像国民党现在主席就突然失踪嘛，对不对？因为这个时候有点尴尬，那马英九回来他应该就回来了吧？啊，那个时候也要做适度的回应啊。我觉得是。掌权的人如何回应才重要了。
哦，因为马英九毕竟没有党公职嘛，可是他是一个重要人物，那他这个叫做他看到危机，那台湾很不幸，这个当权的所有的人都不想去处理这个危机，也不知道如何处理，那马英九就说我来处理，我要来化解危机，其实就这一点使命感是要肯定他啦。啊，可是因为他没有当权嘛，他也不是党主席也没有公职啊，所以我们只能够说，哎，他带出来了这样的一个我们说联动的效应，那就希望台湾其他掌权的人能够接到好球啦，就是这样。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，真的很有用啊，所以要分享给大家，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。吃了两三天，真的有明显的感觉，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喽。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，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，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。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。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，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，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非常的强大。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。而您知道吗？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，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，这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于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，真的是很有感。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轻轻松松，没有负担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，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，也记得输入推荐码，有额外的折扣哦。